无数人睡到合约里面最平凡的一天，但因为我们结婚了，在今天大家就变成了一个好的日子。谢谢大家不畏艰难的来参加我们的婚礼。庄先生，我有很多话想要跟你说。这个誓词在我手机里面删删减减无数次，回想这一千多个日子里，就好像做梦一样。从一开始不是那么适合的我，遇到刚好适合的你。It's the evening light, shining through the curtains. The time before the night, when everything is golden. 我爱你，我会照顾你一辈子。我们在彼此最低潮的时候相遇，在朋友眼里你总是表现得坚强，带给朋友快乐和安慰，但没有人知道其实你是最脆弱的。好漂亮哦。好，等他，爱他，喜欢他，讲出来。I find some magic film to take a photograph and live inside. 不管我做什么事，谢谢你总是支持我。从决定与你走入下半辈子的那一刻，我就多么希望我的下半辈子赶快开始。谢谢你对我的信任，未来的日子你不用这么辛苦了，无论发生什么事都由我来扛。以后有我的地方就是你的家，永远给你依靠。我爱你。这个什么千超百超都要有，我没有五十块，我没有，我今天差五十。不要走了，要心存感激，要很美味的享用。为什么有痛苦的感觉？答错了，恭喜你，对，恭喜你，对，不然难哪一个？我刚刚指这个，你哪有？你刚刚这个。我会对老婆忠心不二，爱她一生一世，绝不改变。对。老婆，我的钱就是你的钱，你的钱还是你的钱，我一定会爱你一辈子。那也许我们没有天天连在一起，可是从来没有断了联络，我们就像家人一样。那也希望就是未来的日子里，你们可以一起携手幸福的过好你的生活，然后我也会继续陪伴你，分享生活中的所有点滴。还有庄先生，请你好好的照顾他。好，谢谢。Don't get me wrong, I'm ready. 然后我心里想说，20年前，对，刚好是今天，刚好是今天，20年前今天，想说，哎，这个人怎么跟我长得那么像？I would make this moment last for hours. If I had my will, time would just stand still. 几经磨合，成为刚好适合的我。你知道吗？世界上有一种英雄主义，那就是明知道婚姻很难，却仍然依旧选择。3, 2, 1，请开火花！恭喜！ I need some way to prove that this was real.The way it feels
余生，只愿我们可以给彼此最深情的陪伴。我爱你。Let me stay right here。 新的这个好天气，在最后一刻心里放山风的点燃了。The picture is so clear。